太扯！我知道这天肯定会来，但真的看到它的时候，有点震撼，但又有点可爱啊！嗨，欢迎回来，我是驴子。石头这2年可以说是火力全开，把所有价位的产品线完全铺好铺满。而今天，石头2025全新探索版旗舰终于正式登场。这台的亮点完全不用我多说，一眼就能看到这组隐藏在机身内部的全能机械手臂，官方叫做 Omni Grip， 它就是石头全新推出的旗舰机种 Roborock Saros Z70。我们第一次见到它的时候，是在今年美国拉斯维加斯举办的 CES 2025现场，当时可以说是整个展场最大焦点之一，全球外媒都跑来拍啦。最酷的地方就是它居然不是概念机，而是在今年年初就已经确认会量产的机器人啊！所有外媒和我们在现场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都直接喊了一声 “Really”。那我目前用了一阵子下来，我只能说这只机械手臂好用是真好用，有用是真有用，但同时它也有很多需要继续探索和解决的问题。本期节目会超级详细来聊，我们测试了绝对超过100次的机械手臂心得、发现和未来展望，千万不要错过。好，那节目的一开始，我们也依照惯例来整理石头全新旗舰 Saros Z70 的主要亮点。首先，眼尖的朋友应该发现了，今年石头旗舰 S 系列的命名规则改变 ，S 系列加入了单字命名，官方选择了 Saros 这个单字，叫做沙罗周期。说的是每次日食、月食过后，18年11天又8小时，太阳、地球和月亮就会回到相似的位置。我猜石头取 Saros 这个名字，应该是想取一种星际未来的创新感，但又同时日复一日帮你打扫，可以准确执行的意境。那今天开箱的 Saros Z70 就是目前石头 Saros 系列当中最旗舰的机种。首先，肉眼可见的升级就是这次的基础规格更猛了。2023年之前，旗舰机种的吸力有个5000帕就很猛，去年年初大概进化到10000帕，而今年石头再次倍数成长，来到了22000帕，非常浮夸。并且石头招牌的双伸缩机械臂当然也没缺席。第一个伸缩是伸缩边刷，当 Saros Z70 遇到90度转角或是家具缝隙的时候，系统就会自动伸出伸缩边刷，尽可能贴近墙角，把墙角的脏污全部带出来。比较特别的是，你看石头这个边刷只有2只，并且是有弧度的，所以当卷到毛发的时候，头发并不会产生缠绕，而是会顺顺的被甩出去。所以石头才一直说他们家的边刷叫做零缠绕无形动态伸缩边刷，说的就是这个不缠绕设计。那第二个边刷就是在拖地的时候 ，Saros Z70 会自动把拖布伸出来，尽可能做到贴边，在90度转角的时候，也能更靠近墙角拖地。不过这次有一个地方不一样了，就是 Saros Z70 的主刷，这次石头换上了可以主动式切割毛发的主刷。那听起来很玄，但其实秘密就藏在滚刷上面。你看，当我们旋转滚刷轴心的时候，隐藏在内部的2排金属就会左右移动。透过这样的方式，就可以主动把头发剪断，做到不缠绕。其实就是隐藏了一整排小剪刀的概念啦。所以当机器人运作的时候，滚刷就会持续切割缠绕的毛发，减缓缠绕问题。稍后我们也会详测。所以同整来说，这次 Saros Z70 包括边刷、主刷，还有前方的万向轮都有加上防缠绕设计。而不只是防缠绕，石头家的旗舰机器人还有一个传统强项，就是边刷、主刷、拖布全部都有抬升设计。如此一来，玩法就非常丰富了。但其实你完全不用搞懂它是怎么运作的，因为机器人会透过车头前方的视觉辨识模组，自动帮你选择最适合的打扫方式。举例来说，当 Saros Z70 辨识到地板上有一滩酱油污渍的时候，系统就会马上标示出来。你看 App 上就会马上出现标示讯息。那辨识到之后 ，Saros Z70 就会把主刷和边刷同时抬高，这样就不会弄脏毛刷，只留下拖布把地板拖干净。更赞的是，这一代还加入了智慧脏污检测功能，拖一次不干净，那就再拖一次，做到复洗复拖。不止如此，要回家洗拖布或是到下一间房间打扫的时候，系统就会把主刷、边刷、拖布全部都抬高，再开始移动，这样就不会把干净的地板再次弄脏。那如果是有地毯的家庭呢？这代的 Saros Z70 在规格上也是全面到顶。如果你家只有小地垫，那 Saros Z70 经过的时候，就会自动把屁屁的拖布抬高2.2公分，避免弄脏地垫。那如果是长毛地毯， Saros 也具备自动拆窗拖布的功能。它在打扫的一开始，就会先把拖布留在家里，并且自动调整成最大风力，把长毛地毯吸干净。你还可以设定地毯自动吸2次。
那等地毯扫完之后，它再去把拖布盘自动装上，做到完全干湿分离。那从去年年底开始，石头家的高阶机种还多了一个新技术，叫做智慧升降底盘。简单来说，现在 Sero C70整台机器人可以做到全机底盘抬升。那抬高之后，根据官方标示 ，Sero C70可以跨越最高2+2公分的双门槛，单层的话大概落在2到3公分之间，可以成功跨越。而看到基站部分，这是 Sero C70的设计与 G20S Ultra 相近，不过正面饰板变成了银色雾面设计，会比之前亮面不容易沾指纹，同时质感与科技感也都更足。不过我相信大家比较关心的还是功能给的满不满，那就看回来。这是 Sero C70的基站，内建了包括自动集成、自动帮机器人的水箱补水。再来，我们上热成像，当然还有自动热水洗拖布，并且达到80度高温热水洗。App 里面有80度、50度、常温3档可以自由调整，并且 Sero C70的基站也内建了自动投入清洁液的功能，只要将清洁剂补充到这里，系统就会自动混入水中。而当拖布洗干净之后，系统也会自动用55度的双热风烘干拖布和基站，并且也有自动30分钟 UVC 杀菌模组。不过这些都是基本功。2025你在选旗舰机器人，然后是圆盘拖地机种的时候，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们把 Sero C70拿出来，这个底盘要选可以完全拆出来清洗的，能拆出来就是更好用。这台的基站有80度高温自清洁基座 2.0 的设计。简单来说，石头在清洗盘的底部加上2根刮条，透过基站的电机驱动，就可以自动把残留在底部的脏污洗干净。目前用下来，如果家里都只有灰尘的家庭，基本上就不太需要去频繁洗底盘了，非常有用。最后，当然还有这只全新的全能机械手臂。不过，我觉得相较其以上的亮点，最惊喜的还是石头在塞入各种硬体之后，居然还可以把 Sero C70维持在 7.98 公分。相较起传统至少11公分左右的设计 ，Sero C70真的非常薄，尤其是还塞了一整组的机械手臂，我想应该是费了不少 RD 的头发。好，光是讲规格就要花这么多时间讲完，所以究竟石头 Sero C70是不是真的这么强？在邦尼的频道到底有多强？实测才是最准。今天这期节目，我们也用新版15项地狱测试详细来测，测试全程录影，结果摆在眼前，优点缺点一个都不放过。这集的测试很精彩，准备好，那我们就开始喽。对了，不管你是要买、想买，还是已经买扫地机器人，现在就加入邦尼扫地机器人社团，目前已经有28000位版友加入。现在就直接扫 QR Code 加入台湾扫地机器人讨论区，或是直接看资讯栏或这里留言就有连结喽。我们还是先从基础上来看起。石头 Sero C70采用圆形机身，在定位方案上采用的是石头旗舰独享的 StarSight 新政导航避障系统 3.0。这套方案我们先前介绍过，最大的重点就是石头采用了 3D ToF 双光源固态光学雷达，并且这次升级到4光源3 ToF 再搭2组 RGB 镜头的配置。透过我们再次添购设备升级的红外线摄影机可以看到 ，StarSight 3.0采用点阵雷射方案，相较起过往只有一条线的 LDS。点阵方案的好处就是让 Sero C70可以直接扫描整个空间，并且及时绘制出 3D 地图，并且全机就直接配备了3颗 ToF， 不止前后感测，现在还多了一组可以感测上方空间的 ToF 模组，及时侦测机械手臂移动范围。再搭配上旗舰必备的 RGB 相机，除了可以透过视觉辨识是什么物体，也可以做到视讯通话。然后车头的地方，石头也加上了补光灯，所以如果不在家没开灯，或是机器人到家具下面、床底打扫的时候，补光灯会自动打开，让视觉辨识模组在黑夜中也能运作。这套新的方案也提升到可以辨识多达108种家装物体，而且不只可以辨识，你还可以在 App 打开实景照片的功能。如此一来，你就可以及时看到 AI 辨识的障碍物。然后这台一样有各种宠物友善功能，像是宠物快照的功能。如果家里有狗狗、猫猫的话，可以把它打开。机器人在遇到宠物的时候，就会帮宠物多拍几张。也可以开启宠物用品深度清洁，在经过宠物用品周围的时候，就会自动加大吸力。对了 ，Sero C70的侧边同样有感测模组，可以确保安全贴边。最重要的是，因为这套新的导航系统，也让 Sero C70最终整机厚度只有 7.98 公分，家具底部自由穿梭。上盖采用磁吸设计，本体配有成盒。然后内建水箱隐藏在机身里面，所以这个盖子其实你平常也没机会打开。垃圾会自动集成到集成袋，
你也不用补水，机器人会自动从后面这个洞补水，等于你完全不用管它。不过我相信点进这则影片的朋友，你们肯定最关心的是隐藏在这个小盒子里面的机械手臂吧？没问题，我现在就把它叫出来让你们看看。那我们就先来聊聊这次石头全新登场，官方全名叫做 Omni Grip 5轴折叠仿生机械手臂。那这个名字很长，我觉得最重要的2个字就是5轴。没错，机械手臂的轴数越多，关节越多，也就代表着可以做到更精细的操作。那在石头的 App 当中，你可以非常精细的去控制玩它每一个关节。我觉得对科技有兴趣的朋友，光是这个操作选单应该就可以玩一整个下午了。不过在你玩的过程当中，马上就会发现第2个问题，就是如果全程手动操作，要夹起一个东西也太难了吧？没错，我觉得在实际手动操作过机械手臂后，你马上就会意识到这是一个超级精细的作业。比如说，我去接一下胡萝卜，好，有了。首先，你要想好你要夹哪个位置，并且精确的让手臂伸缩到对应的位置。然后夹起来，失败，失败，失败。好，就算你夹起来了，你要把一个玩偶放进盒子里，其实超级不容易。比如说这只哈士奇宝宝玩偶，你找一个没对准，它的头和4肢就可以用各种姿势牢牢的卡在盒子边缘上。不过我们体验过后，真的觉得石头这组机械手臂实际上非常精巧，而且很有力。比如说这个胡萝卜，不只需要计算好夹取点和角度，重点是它不像娃娃很轻很好夹住，因为它是狗狗玩具，做的很扎实蛮重的，需要很用力才能捏住。那这点在 Sero Z70几十次的测试当中，只要它尝试夹取，几乎都能稳定成功。所以在手动操作之后，我们理解这是一件很精细的工作。我们再来看石头 Sero Z70的自动表现，你看它怎么感觉比我还聪明啊？这手动超难夹。但是你看石头，它会很精细的算好角度，然后旋转它的每一个关节，夹起来了，然后再丢进盒子的时候，它还会旋转一下，稳稳的落入纸箱当中。夹纸团，丢进去，没问题。掉在地板上的抹布，稳稳的，没问题。小的哈士奇玩偶，太可爱了吧？也没问题。然后袜子，先夹一只，成功。你看，如果2个要夹的东西很近的时候，它不会把手臂收起来，直接出发，把第2只袜子也稳稳的收进箱子里面。那更贴心的是，如果你乱丢拖鞋，它也会把它夹起来，然后稳稳的放到你指定的区域当中。那要完成这些事情，首先你要在 App 里面打开自动整理这个功能，上面清楚标示目前可以整理的织物，例如袜子、小抹布，还有团状物，比如说纸团、拖鞋等等。而 Sero Z70令人放心的地方是，就是我们测试了这么久下来，它是不会去乱夹东西的。它在夹取的时候会不断重新计算，甚至用不同角度去拍这个物体到底是什么，在它很确定之后才会开始夹取。所以好处是它没有发生过乱夹事件，它不会去挑战乱夹外套或是比它还大的玩偶之类的。不过换句话说，有一些它在物理条件上明明夹得动、夹得起来的东西比如说掉在地板上的手表、眼镜等等，它就会采取避开策略，而不会去尝试整理。所以条件和限制应该说得很清楚，大家都了解了。另外 Sero Z70其实是真的蛮聪明的，比如说我们放了一个随机的黑色织物，那仔细观察，它有一面是完全光滑不好施力的，而且在夹的过程还可能往前滑掉。那石头就会开始绕这个物体周围去找最好的切入角度。比如说我们测试了几十次当中，它大多采用夹旁边、夹另一面的方式解决这个问题。那即使有时候失败也没问题，它会重新计算夹取点，然后再抓一次。看回 App， 那在打开自动整理之后，你需要在 App 上设定一个收纳区，然后把这个专用的机器人盒子放到你设定的地点。那团状物、各种织物都会被收到这个箱子里面。另外，你可以设定鞋子收纳区，
它就会把乱丢在家里的拖鞋好好的回收到指定区域。不过自动整理，我觉得算是 Xero Z70还是要继续探索的地方，持续增加类别辨识能力。然后我觉得石头应该思考一下，这个收纳盒是不是还可以更大，让玩偶更容易被收纳，要不然有脚的玩偶没对准，容易卡在旁边，收纳的容量也能更大。题外话，我觉得目前机器手臂体感上最有用的地方，其实不是整理，反而是移开障碍物。比如说，我们设计一个极其严苛的测试空间，我们把机器人出口用3个障碍物挡住。那早期机器人遇到这个状况，只有2种解法，要么直接撞开，但如果会被卷进去的东西就会卡住。那第2种就是直接放弃，然后没有然后，它就回家了。但是有了机械手臂之后 ，Xero Z70开局就直接把门口的障碍物清空，然后乖乖的放到盒子里面，杀出一条血路。另外，如果路上有其他障碍物，它也会停下来多看几眼，看看等一下该怎么走会比较好。所以手臂，我觉得最大的价值不是整理，反而是排除障碍，让清洁面积可以尽量覆盖到整个空间。那在杀出一条血路之后，Z70又在路上把障碍物整理整理。接下来就能看到，在墙边我们故意放了一双袜子。那传统方案通常就是直接放弃，框起来这整块就不要扫了。但对 Xero Z70来说就很轻松，反正就是把它夹起来放好就好。那我们很坏啊，故意把拖鞋放前后2个不同角度，然后选这种很厚很硬不能硬夹的拖鞋。那 Xero Z70也没问题，都可以自动调整角度夹起来。那它有一个很聪明的功能是，以前这种拖鞋下面机器人都会直接掠过，然后不扫。但在 Xero Z70这边，你可以在 App 当中打开辅助清洁这个功能。那机器人就会先把它夹起来放到旁边，移开来之后，就可以把底下也扫一扫了。不过我们目前测下来还是有遇到几个小问题，石头官方后续可以继续进化演算法。第一个是拖鞋，目前机器人习惯从后侧入爪夹起来，但当我们故意把拖鞋放到墙壁之后，机器人就会一点一点把拖鞋拖出来，然后夹起来。但其实这种拖鞋也可以尝试从前方上台后夹取的设定。第二个是，如果机器人第一次看到的角度没有适合夹起来的地方，它就会放弃夹取，不会再试一次。但其实其他角度是可以夹起来的，目前整体的设定还是偏向谨慎，但这都已经太细节了，就等待未来科技的持续进化吧。最后，石头的 Omni Grip 其实不只是机械手臂，在后侧这边，石头也加入了一组 sensor， 可以及时观察高角度的环境变化，避免机械手臂撞到半空中的东西。此外 ，Omni Grip 的前方也有一组视讯镜头以及补光灯，所以在关灯当中，机械手臂还是可以运作的。不过要留意，如果收纳盒的位置也是关灯状态，那机器人就会把物体放在收纳盒区域，而不会放入盒中。好，机械手臂我们就先讲到这里。不过扫地机器人终究还是扫地机器人，我们就继续来看清洁表现。首先，在拖地模组上 ，Xero Z70采用双旋转拖地模组，我觉得这代没有继续强化拖地稍微可惜，但以一般家庭需求来说，旋转拖布的确够用了。加上因为有机械手臂，内部空间利用率已经非常极限。那前面也有介绍过，这组旋转拖布可以做到伸缩贴边、2.2公分抬升，以及自动拆装拖布的功能，非常完整，没话说。在拖地水量部分 ，App 总共有3档可选，你也可以在30档之间自定微调。不过目前测下来 ，Xero Z70的出水还是相对保守，超耐磨地板建议比常态高一档选择。也要提醒大家，水量不是越高越好，请从低档位测试，不够再调高，水量刚好才不会留下水渍。另外，如果家里是木地板，可以开启沿地板方向清洁，降低缝隙摩擦。一般家庭不用开，才能做到10次方格2次拖地。另外，因为拖地模组拥有抬升设计，所以在 App 里面也可以选择纯扫地、纯拖地，或是先扫后拖的清扫方式。另外，如果家里有大张或是长毛地毯的朋友，石头的机器人我觉得必看，因为可以设定的内容非常细节。首先，务必把 App 里面的拆卸拖布先扫地毯的功能打开。打开之后，机器人就会在任务的一开始把拖布拆掉，先把地毯扫干净。然后地毯增压功能一定要开，这样系统就会在遇到地毯的时候自动把吸力开到最大，
你买到这么好的机器人，就是要把地毯吸干净才够本。那如果是长毛地毯有小朋友，还建议打开地毯2次清洁的选项，它就会把地毯吸2次更干净。此外 ，Saros C70 也支援 Hello Rocky 声控操作，像是 Hello Rocky， 我在。开始打扫。好的，开始清洁。Hello Rocky， 我在。回洗拖布。好的，开始回洗拖布。这台可以串接 Google 助理、Siri 等等。接着，我们来看基座。Saros C70 平常就要把这个清水箱装满水，然后扫完之后把污水箱里面的水倒掉即可。最棒的是 ，Saros C70 清水箱标配 FOF 除垢模组，污水箱也标配除臭模组，然后也升级到最高80度热水洗拖布的功能。我们透过热成像来看就很清楚，并且 Saros 的热水不只会洗拖布，底盘的刮刀也会把基站层的灰尘、泥沙都用热水洗干净。基座整个洗完都还是热的。拖布洗干净之后，基座就会用55度热风烘干拖布和基站，然后清洁液加到这里。集成袋呢，在这里，最长可以累积到60天再更换。其实一般家庭2个月都不太会买，但还是建议定期更换，才不会滋生细菌。最后，你要做柜子的朋友，片尾都会量好基座尺寸，分享给你参考。好，重点讲完，接下来我们就直接进入到全新15关测试环节。第一关，我们还是先来测基础清洁力测试。我们准备了3个家里常见的打扫大魔王，分别是饼干碎屑、瓜子壳以及红豆各10克，总计30克的测试物，分别代表小脏污、长形垃圾以及圆形有重量的垃圾。然后红豆就是喷飞魔王，可以观察边刷会不会把红豆喷飞。好，开始测试。可以看到 Saros C70 这次其实采用的是加长的零缠绕弧形动态伸缩边刷，加长的问题就是容易喷飞。不过石头将转速下调，有效降低了颗粒物弹飞的问题，在可控的范围内，最后都还有机会回收回来。好，测试完成，我们来最后称重。原本30克的测试物，直色回收了 29.33 克，回收比例达到 97.8%， 就是目前基线第一梯队的表现。第2关来到今年各家比拼的项目角落清洁测试，我们同样控制了10克的饼干碎屑，平均铺在墙角测试。可以看到到达墙角的时候 ，Saros C70 的动态伸缩边刷伸出来了，然后石头做带的算法表现明显更好，停留的时间更久，角度也更好。好，测试结束。根据我们的测试资料库，一般圆形机种大概可以回收6成的垃圾，方形9成。而先前测过的伸缩边刷落在8成左右。那 Saros C70 原本10克的饼干屑居然回收了 9.13 克，回收比例达到 91.3%， 所以在最佳化演算法后已经来到9成。不过有个小地方是，因为这次换上的是割毛滚刷，强项是避免毛发缠绕，所以在小碎屑的回收表现上就相对中规中矩。第3关，我们来测打扫时间。在我们的测试空间，常态机种大概会是8分钟左右的时间，那我就不分开来念了。Z70无论是开灯、关灯，都在5分钟上下完成打扫，表现在水准之上。第5关，头发缠绕测试。既然这次用上了割毛滚刷，我觉得短发就别测了，我们直接测长发组魔王关，然后还伴随着一点打结，平铺在地板上。测试开始。好，测试结束，我们翻过来看，防缠绕表现非常不错啊！只要机线运作的够久，包括边刷、万向轮、主刷都没有缠绕，但仔细观察还是会有割毛滚刷的小碎毛，但大致上毛发处理表现没问题。第6关，我们还是来看常规的障碍物测试。先看开灯。石头的清扫策略同样是先把边缘扫一圈，画出清扫区域，最后再把中间走工字形路线填满。可以从画面上看到，有风险的物件，像是容易缠绕的延长线、宠物便便，都有成功完美避开。不过还是要提醒，千万不要相信任何宠物便便和线材的避开功能，非常吃角度和形状啊。第7关，避障我们关灯再测一次。这 part 可以来欣赏一下 Starsight 3.0 的点阵效果。在关灯清扫的时候，头灯以为自己打开，
所以视觉辨识也可以持续运作，基本上与开灯表现相同。第8关噪音测试，这边直接上表格。那有一点要特别注意，在扫拖模式下 ，Max 的吸力会被限制在纯扫的强力模式左右，应该是为了避免水汽被吸入，所以1楼灰尘多，就建议直接选择第3档或是 Max 吸力才够。那一般家庭标准就够用了。第10关续航，我们新版的机器人测试都统一标准，同样的空间连续清扫，并且以标准模式测试。Xero Z70可以完成17次的清扫，同样也支援断点续扫的功能。第11关充电测试 ，Xero Z70从15%开始充电，大约耗时2个半小时完全充满。以扫拖机器人来说，算是相当快的表现啊！并且在 App 里面也可以设定离峰时间充电的功能，精打细算一下。第12关拖布清洁测试，我们就直接魔王关就好。我们把拖布放在酱油加酱油膏的污水中，这是 Before 原本干净的拖布，接着是 After 脏掉的拖布。接着我们让机器人用80度的热水清洗，结果出炉，表现没问题。第13关基座集成测试，我们一样30克的混合杂物，再塞上半码的狗毛，开始集成。来看结果 ，Xero Z70的集成表现也过关，没问题。第14关越障测试 ，Xero Z70拥有智慧全机底盘抬升，双层门槛最高可以到2+2公分。我们就直接来实测，2公分，轻轻松松，完全 OK。我们加大强度，直接来测厨房门槛，大概是2.6到2.8公分的高度。好，加速，通过，没问题。另外，我们也模拟阳台这种双层门槛，那最高可以到4公分越障，实测过关。最后一关一定要来测魔王关 IKEA 的躺椅，没有卡住，过关。好，15项测试结束。整体来说 ，Xero Z70就是带着探索和创新的一代产品。惊艳的是 OmniGrip 5轴折叠机械仿生手臂的完成度高，而且居然可以在收纳到机身的前提下，还维持 7.98 的超薄机身。自动整理、移开物体都有一种抢先活在未来的感觉，但同时也让我们第一次看到了机械手臂在居家场景可以说是非常精细、很有挑战的工作。整体的规格配置也非常完整，包括22000帕的超大吸力、3重防缠绕、3重抬升，还有第4重可以抬升整机的底盘，还有双伸缩手臂，基站也是全面顶配。反正就是10头年度真旗舰，你想要的全部都有。最后的最后 ，Xero Z70的尺寸我也直接帮大家量好了，我都要帮大家多抓1公分左右的公差，要做柜子的直接参考就好。只要记得柜子高度就是基座本体加水箱高度，再加5到10公分的手部拿取空间会比较充裕。好，节目也来到了尾声。这集我们也尽可能在有限时间中实测最多内容，希望大家还看得开心。本期节目就先到这里，如果还有任何问题，都欢迎底下留言一起讨论。也记得加入帮您的扫地机器人社团，有任何选购上的问题，想要知道的问题，都欢迎在上面一起讨论啦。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不要忘记订阅帮你，并且打开小铃铛，及时收到我们最新的评测通知。当然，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帮你 AI 小助理、Instagram 以及 Line@ 找到我们。如果还有其他问题，别忘了底下留言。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